Menerusi Muhammad Azmin Ali sebagai Menteri Perdagangan Antarabangsa. Hai, 大家好，那现在呢，我就在这个马来西亚的这个国会。那这个地方呢，通常都是那一些国会议员就会来到这里开会的地方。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些国会议员会来到这里开会的地方。那么每次呢，就会有国会会议的时候呢，他们就会在这里从这个门进去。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其实就是这个巴黎门马来西亚，就是国会的下议院。那么这一些国会议员啊、部长呢，就会来到这里开会。那么媒体呢，就会聚集在这里。那么这里呢，就是媒体走廊呢，有一些就是需要访问部长的问题呢，就会在这里进行。那么里头呢，就是其实就是一些议员呢，他们在讨论一些政策的时候的地方啦。那现在呢，我们带大家一起去看看这个，其实这个国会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有一个无人商店。那这个商店呢，其实是有售卖很多食物啊，然后面包，不过呢里面是没有人哦，就是没有人在这间店里面的。那我们一起去看看吧。可以看到的，其实这个呢就是一个由玻璃橱组成的一个地方。那么这里呢其实有卖很多不一样的食物啊，有泡面啊等等的。那想要进入的人呢，都必须要download一个手机的应用程式，然后呢只要扫回那个二维码呢就能进入的。那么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所以我们今天呢就不进入这个无人的商店，不过呢以后呢就会拍一集的这个 video 呢，是专门介绍这个无人餐店的。那么这个看板呢，就是在国会的走廊就能看到的看板。那么这个看板呢，就会有写着今天的日期，然后今天呢会有什么这个议程呢会进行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其实是会有会议的。那这个地方呢，就是让国会议员的这个一个走道，就是国会议员呢会通过这个门就进出的。那么媒体呢其实是不能进入的，我们媒体呢就会守在另外一个地方，然后就在那边呢采访这个国会议员呢。那我们其实也能看到这个国会的走廊呢，上面呢其实也有放一些照片啊，就是那个大法官，就是历届的大法官的照片。当然除了大法官的照片之外呢，我们也有我们的这个马来西亚历届的这个首相的照片。那么来到了一个地方呢，除了看那个地方有多美之外呢，我们也要看这个地方的厕所。那国会的厕所是长什么样子的呢？那我们一起去看看。那这个呢其实就是国会的厕所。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厕所呢其实是非常的整洁的。那每一个厕所里面呢就会有一个镜子，然后还有一个洗手盆，所以呢是可以说这里的卫生环境都很好。那么现在呢，由于爆发那个武汉肺炎的这个疫情，那也就是说就是那个新冠肺炎的疫情嘛，所以呢在整个卫生环境的方面呢都会保持到非常整洁。那可以看到呢，其实媒体呢也开始戴上了口罩，因为我拍这个视频需要说话，所以这次呢我就没有戴口罩。不过等一下呢，我再执行我的这个媒体的义务的时候呢，我就会戴上我的口罩。那我也已经准备了口罩，等一下就会戴上去。那么可以跟大家说的呢，这个地方呢就是国会的媒体走廊。那么通常呢在召开国会的时候，我们都会在这里驻守，然后国会议员呢会通过这个走廊进入到了这个国会的这个辩论的地方，
就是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就是骨灰的下议院。那他们会从这个门走进去，那这就是我们的骨灰的下议院。那通常呢，我们都会在这里驻守。那通在骨灰召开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其实是会有很多媒体聚集在这里。那看到那个前方的这个电视机嘛，其实这个电视机呢里面就会直播关于骨灰里头，就是骨灰里头他们在讨论什么样的议题，然后是由谁发言，由谁提问，我们媒体呢都可以坐在这里观看的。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其实今天呢我们来的这个目的呢就是要采访关于这个上议员的这个宣誓仪式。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下，其实里面礼堂里面呢就已经有不少的上议员已经来到了这里准备宣誓的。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媒体走廊上方呢就是有很多照片，那这些照片呢其实就是我们的国家元首的照片，就是历代的国家元首。那么在这个国家元首照片的对面呢就是有我们的首相的照片，就是有我们历代的首相，然后这个是我们的纳吉首相，然后接下来呢我们也有敦马的首相的这个照片。那我们最新的首相呢也就是第八任的首相穆尤丁的照片呢就还没有张挂在上面的。好，那其实我们有时候会在新闻看到是会有召开记者会的嘛，就一些国会议员呢就会召开记者会。那这个召开记者会的地方就是这里啦，马来西亚国会西当 media， 也就是记者会的地方。那么国会议员呢都会在这里召开记者会，那届时呢媒体就会坐在这个地方啊，就会看这个记者会啊，然后会提问说今天的这个课题部长需不需要回应等等的。好了，那今天呢我就已经介绍完这个国会的一小部分。因为国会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大厦，其实它有分很多层楼，然后有很多地区。那今天呢我就介绍关于我们媒体来采访的时候通常会聚集在什么地方，还有一些做一些简短的介绍关于这个无人商店。那么下一集呢可能就会拍关于那个无人商店更多的这个详情，还有到里面去尝试一下如何付款和购买食物的吧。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